据媒体报道，日前《复仇者联盟4》举办全球发布会，主演小罗伯特·唐尼、克里斯·艾文斯、克里斯·海姆斯沃斯、斯嘉丽·约翰逊等出席，《复联3》里化灰的人均未出现，但现场为他们留了座位，与《复联3》发布会对比起来可谓损失惨重。发布会开场，主持人 Happy 乔恩·费儒宣布揭幕，主创阵容出现时全场笑了。费儒说，显然跟复联3的 MCU 情况不太一样，响指过后有座位空了，然后欢迎一部分人回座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